锵锵三人行，大家好，何导啊，园子，园子啊，乒乓园，热成这样，哎、对呀、啊，你来我高兴啊，这个园园，哎，你知道人家说叫四喜丸子啊，丸子，现在北京菜馆里给外国人翻译成这个英文的直译，四个高兴的什么肉团，肉团，四喜丸子，关键是有高兴这两个字，没错没错，高兴的。但是这个园子作为老观众啊，刚才给我一个建议，我体会尤深，嗯，就是说呀。在这个老变的社会上啊，其实有的时候也得想想不变的价值。对，你发现没有，正是因为一切都在变呢、啊、所以咱们喜欢不变。嗯，你比如交朋友，我喜欢那种不变的，叫不变应万变。哎，对，其实这个中国就有很多话你听起来也很矛盾，嗯，是吧，在有的就说在变化中求生存，对，变化中求发展，嗯，有的呢是以不变应万变。对，你看就看你自己要选择什么样的一个方式。你像那个现在就是一味的要新，要创新，要创新。有的那个戏剧导演，你像那个赖声川，他觉得很苦恼，说有的时候呢，我想表达一个东西，但是呢，我总要考虑观众啊对这个样式厌倦了，我得换一个新的。他其实呢，他说有个作家讲，你并不是需要永远想着换新形式，你只要永远很真心的讲出真理。这其实艺术创作都有这样的规律哈，嗯，你比如说拍电影有很多实验性的电影，作家电影是吧，过去法国意大利都有这个，那些东西呢未必它在商业上或成为经典作品，但是他们给主流的电影工业提供了非常非常多的营养，嗯啊，让主流的电影导演和制片人从他们那些实验性的失败作品中发现了很多很多好的东西，最后放到主流电影被大家接受。贾樟柯就是起这个作用的吗？我就不是，所有的应该是这样。你看他过去的很多电影，真的从小五啊、什么站台都非常非常优秀的电影，嗯，就是他那个作用已经起到了，我觉得就是很好。所以其实很多画家也一样，说到贾樟柯这些电影，有的我看过，有的没看过，他也有一点就是永远用他的家乡的方言，他山西汾阳人嘛，对，他那电影啊，你要不打字幕你真听不出来他是在说什么。但我呢还在山西还待过，我还会山西话，所以他那个山西的方言我基本上能听懂。对，但是他就变成一种符号啊，说起他的这种就是永远是他的方言，就是坚持用自己的那种家乡的方言，挺绝的。这刚才咱们讲的这个小话题倒让我想到了这个婚姻。现在年尾年头啊，好多人不结婚嘛，就是说你看婚姻就是这样，他呀注定就是要变的，嗯，可是啊在人们又牢牢希望啊他是不变的，有某种不变的东西让人感动，对吧。哎，这个是个挺矛盾的那个事儿。我给你看一个照片，最近这个说结婚嘛，在广州还是深圳，这么一人跟请来好多老百姓都是看热闹的，他自己办一婚礼，给他自己的照片结婚。哦，闹着玩的吧？扮成一个女的，嗯啊，这是谁？这是一游戏，嗯，是吗？反正什么都有，不是真的哈。嗯，就是，那他跟他自己结婚了，就是，他就想独身了呗。那他给你照片的，他不是没有法律不承认的，肯定。你看现在还有抢婚的，对，我就说在陕北。那个地方说是怎么回事呢，其实就是这个新娘啊原来给这个人家订婚了，三年前订的婚，但是后来这个新娘啊在一个医院当护士，居然特别奇怪，一个下肢腰椎以下瘫痪的一个人，这个姑娘爱上他了。哦，是他的病人，是他的病人，嗯，两个月住院俩月他就爱上这人了，这人是一开出租车的司机，嗯，然后呢这家要结婚了，收了人家彩礼，而且呢这家一直还资助这个女孩子读什么卫校啊护士学校这种出了钱的，嗯，那么这女孩怎么办呢，这女孩就弄出一个招来，就是在这个出过门的前一天晚上啊，给她这个爱人啊打电话，说明天我这个彩车花车时间地点在哪儿，然后她就纠集一帮可能有点什么地痞流氓之类的人，拿着大刀咵一下砸了玻璃，就把这新娘抢走了，这轰动陕西省啊，他什么副省长都批示赶快抓，但是警察抓到这俩的时候呢，就发现这女的呀还在跟这个给这个男的呀残疾人穿裤子穿袜子又伺候的好好的，警察都
看呆了。嗯，因为在这个农村呢、啊，陕西北农村哈、啊，他那种订婚以后啊，收了彩礼啊，他有可能是拿彩礼给自己家里盖了大瓦房，什么等等等等，反正也花了人家这个男方的钱了。嗯，他们家又无力去退婚，退婚你要把这些钱要退给人家，当然还要讲出很多很多理由嘛。嗯，那他就肯定是很难，跟他爱情又本身的情感又有冲突。这作为任何一个人都很难选择。所以最近呢、啊、就说这个就从这个事儿婚姻的契约啊什么的，我就想到很多，我就想到了程方圆。我昨天我发现你也是个什么分子啊，我昨天看关于你的新闻说程方圆这个大声斥责包二奶，说包二奶全是男人的错，那个什么坚决反对包二奶、这个、不是这个报道呢，是大概我估计起码得六七年前的事儿了，因为当时我拍了一个那个电视连续剧叫离婚启示录。你演一个记者，我演一个记者，他等于他是有点纪实性的，就是说十个不同的故事，每个故事两集，那么我作为记者去采访这些当事人，当然肯定是个电视剧了，但是做成像一个纪实的那样，那么这十个婚姻的这个故事呢，都最后都是以离婚来作为结束的。嗯，哎呀，我觉得这个婚姻的形态啊，这么多年来啊，到现在为止，我觉得还有人类继续往前走的话，它一定会有变化，婚姻的形态一定会改变。那改成什么样咱不知道、嗯、是过五十年还是过一百年。最近有一个美国的学者提出来说，未来五十年以后、嗯、说是这个人类的婚姻呢会变成什么呢，叫分段式的一夫一妻制。嗯，分段分段就是说你这辈子都是一夫一妻，他不是包二奶、嗯、一夫一妻，但是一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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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就按照这个订立契约、嗯、合同式的这种婚姻。那就是这段时间我跟你啊，然后我们不好了再分开，没感情了再分开，咱还是一个一个家庭。就是频繁的离婚，频繁的结婚呗，没错，只是换了一个名分，就合约制了，说法而已，合约制了。你记得当时有人就说这个，就说这个本能啊，就说不管婚姻制度怎么变，从来没有改过。比如说，雄强有力的雄性，会占有较多的女性，则在东方是同时占有，说是在好莱坞也没什么两样，他们就说卓别林。说卓别林就是典型的这种分段式的，一次就是说实际上你从他一生来看，他一个公的他也占有了无数个母的，能这不能这么说、嗯、是吧，对，毕加索也是嘛，他不断的变换情人，不断的变换。就说你说这个毕加索，就说毕加索光看到他的这个成绩哈、啊、但是呢说是他毁灭了这么多的女人，这都是两厢情愿的呀，没有人拿枪逼着你非要跟他在一起、啊、因为生物上讲，就是说这个快乐呀，异性之间的快乐本身就不是很长的。是、嗯、对啊，因为包括爱情是吧，有句名言就是说这个爱情之所以珍贵，是因为它往往以悲剧而告终，嗯，才显得珍贵。这事儿哎，我呀有两个小材料，待会儿广告之后我跟你调侃调侃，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看，你这个反对包二奶，你是反对包二奶是吧？也不完全反对。我觉得，哎呀，这话题特别让我难回答，就是说，因为这种呢，我觉得设身处地的为这些男人想哈、啊，看站在谁的角度，看在人性的角度，还是站在妇联的角度，知道吗？还是站在一个所谓的公妇联就没有人性吗？妇联他会保护妇女嘛？他会觉得好像你这个伤害了另外一个女人啊，伤害了你原来的家庭啊什么的。那之所以有这种现象，而且不断的出现这样的现象呢？为什么呢？我们总是要从一个，假如说从一个社会学的角度，或者是从这种什么角度要去分析这种事情，而不是一味的就是，不加思考的去反对一件事情。说到一个男人包二奶，他是不是跟他原来的老婆没有感情了？由于不能离婚，由于各种各样的原因，由于他的仕途，由于他的社会关系，因为两个家那个婚姻的结合，他不是跟一个人结合，是跟着整个的社会网络、社会关系结合。那么他考虑到这些东西，他觉得，哎呀，放弃这个代价太大了。那么我就在外面又有了个红颜知己，或者说又有了一个什么他心仪的女人，好吗？那么我就跟他生活在一起，或者在两个家庭之间这种天天周旋在这两个家庭之间，我想他是会有他的难言之隐，或者说有他的这个道理，我觉得是这样。但是你要换一个、换一个角度说呀，二奶也是一个事业。是真的，是谁的事业？是女孩子们事业。是女孩子的事业、因为现在也有那种，就是说，你比如说，你去做一个女孩子哈，很年轻啊，也很有姿色，是吧？也很有教育。如果你要去
去公司打工啊，一步步你去做，你早晚还是要去嫁一个男人嘛，对吧？那一条路就非常非常的辛苦，就是什么东西都有一个最简便的一个方式，成为你成为一个生活的比较中产的一个概念，那这就成为一个事业了。它慢慢会影响很多女孩子，因为她一旦跟一个男人有过关系，性关系以后呢，她可能就会把这个问题想得不那么严重。在性的问题上，那他觉着这个东西就是他的一个事业，他把他经营好了，他作为二奶经营好了，今年五年八年，如果就算是分手了，这个男的又有新的二奶三奶了，他没关系，他的生活，甚至他的父母，他的什么兄弟姐妹都有了保证了，这完全成为未来社会的一个事业。你看，我就说我职业化了。旧金山，咱们的观众旧金山都有来信谈。探讨这个二奶的规范化合法化问题，他比如说他举到，他就说有个农村少妇，原来是农民，老公出车祸失去性功能，开头我还好忍，毕竟我才30岁，后来觉得越来越忍不住了，加上我长得还是比较白白嫩嫩的，很难抗拒，就有了几次红杏出墙，老公知道呢也只能叹了一口气，但是现在随着两个孩子长大，我们的经济啊越来越紧了，我实在没有别的办法供孩子上学，我想我能给有钱人做二奶，我一定尽心尽力做好家务，照顾好主人的生活起居，如果他有兴趣，我也不在乎跟他做爱，因为我自己也有需要的，我不想他不要太多的钱，更不想破坏人家家庭，我完全不要名分，我想给一两个人包总比做妓女强吧，这底线有点太低了。趁年轻做他几年，为孩子攒点学费。像我们这种农村长大，文化很低，技能很少的人，要是再不愿意放弃一下做人的尊严，再不利用一下仅有的年轻，我们的孩子将会怎么样呢？所以你看，他探讨这种问题，就是说列举了很多不得不的这个现象，然后他提出建议，说能做一些规范吗？比方说设立叫保姆型二奶、生活型二奶、秘书型二奶、情人型二奶、借腹产子型二奶，一项一项的这个用法律来保护，那得且得人大且得开会呢。有这个什么陪睡的保姆啊什么的，这些现在也有吧？现在也有。所以说啊，这个男女关系问题啊，我觉得真是特别的复杂。你比方说啊，你像你刚才说的那个，我就听我一个大学同学就跟我讲。好比你喜欢一个人，实际离婚呢有个很大的问题，我与其说是跟我老婆离婚，他说呀是跟社会关系离婚，对，这个太，他说你想象不到，很烦，两个人结婚10年，双方的父母亲也许都是认识的，包括双方共同的朋友，你知道吗？对，就你们两个形成了共同的交际的圈子，你根本没法弄，甚至还有经济上的事情。我现在觉得啊，这个亲情啊也是人生特别重要的一个支柱。对，没错。你知道问题不是说像你想的那么简单，说我心狂野，我爱上谁了，我就奔着爱情去。我跟你说，这个亲情被割裂了呀。你比如说两个人在一起，都这一日夫妻百日恩呐，形成了一种共同的习惯。对，多少的这种一割裂啊，我觉得那才是撕肝裂肺，胸口永远的痛。对对，我的体会。因为他即使跟下一个所谓的红颜知己结婚了，他也未必会真的幸福。对，但那永远是他心里的隐痛。因为到了生物，到了相互依赖的程度，有时候不完全是生理的，或者是对是其他的。何大，我再给你看一观众来信，好多那个这个怨女啊，都经常爱给我写信。你看，这位女观众就说，她跟她的这个丈夫，闹过别扭，但是现在很好，人也岁数大了嘛。他就说，他引用罗曼·罗兰的这个话，说两个人能互相了解、互相尊重，知道彼此都可靠，不是由于一种单纯的爱情的信仰，那往往是虚幻的，而是由多少年共同生活的经验，多少灰色的平凡的岁月，再加上度过了多少难关的回忆，随着年龄的老去，两个人的情形变得好起来，这些都是不容易的。你知道他讲的另一种那个价值，你好比你说就是同甘苦共患难过来的，这种可能相似的相同的东西，共同分享的东西会更多一些，那种激情呢可能非常的诱人，但是可能转瞬即逝，这都是很现实的事情。其实现在问题很清楚了，我看那个这个英国那个大脑袋很聪明的罗素哲学家，他在这个上个世纪就思考过这个问题，最后他说的是什么，你看啊，过去女人呢会受一些道德的这个压制，所以你看有时候女人
觉得自己在性生活中得到的快乐少，也是他自我克制，所以呢他觉得比起男人来说他道德上啊有种优越感。所以呢实际上这个罗素就说，你要真的妇女解放男女平等，有一个问题就是说爱情啊，他认为啊掺杂了义务掺杂了责任，这个爱情啊就不好了。但是呢人又确实是这么一个动物，一个人这么怎么办？他认为如果你们没有孩子，那么离婚应该自由，离婚的人不应该受到谴责，这是现代社会。但是他认为呢，如果你有了孩子，那么就是我念的这段话，就实际上这个亲情啊也是一种价值，可是你身上的那种寻求爱情寻求刺激的心怎么解决呢？他说我们要有一种新道德，太难了。你像何导刚才说的是男性立场，但是要翻回头来说呢，那就是说你也可以去找女人，我也可以去找，不是你。这个吧，其实我就是觉得有的时候他，我们会把这个婚姻啊这些东西呢，会道德化，上升到道德的高度。比方说，这个人陈世美，这是不道德、缺德。哎，这种男人那么花、那么坏，怎么怎么？其实有的时候啊，在换一个社会环境、换一个不同的文化背景下的一个国家的那种他的风俗，可能你就不会这么看了，当地的人也不会这么看。咱就说近的啊，是泸沽湖那边的那个摩梭人，我去过那边，是爱到他们家里边去生活过来，跟他们聊这些，大家对他们最关心的话题就是走婚这个话题。那当地是有这样一个习俗，就是说到了晚上，那么这个男孩子会到他喜欢的那个女孩子的花楼里边去，不管走几里地，到那去跟他这个共度良宵，然后第二天天亮之前我再走。这样呢，就是完全是为了感情在一起。当有一天这个女孩不喜欢他了，或者这个男孩女孩之间有问题了，他也就不会来了。就是在他们之间没有一个法律的婚姻的制约，没有情杀。没有那些会由于嫉妒出现的一些这个我们这个其他地区会出现的一些问题，他都没有这些问题。他唯一的这个维系两个人的这个关系的就是感情。我爱我好，那我们两个人在一起。我不好没关系，马上分开。有了孩子，那你会说，那谁抚养这孩子呢？母系这边来抚养。这孩子他有舅舅，有姨，有什么什么，他可以相处的非常的和谐，就是他会形成自己的一套这种婚姻的这种形态，啊，又是最原始的，又是最现代的。这是桃花源，这咱们的共产主义社会桃花源。对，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刚才园子说那个西南那边哈，我还记得有一少数民族也是一个女的四个兄弟是都是她的丈夫。那记者还问她说，那这四个兄弟你到底爱哪个呀？人家女的说的特别好哈，说我谁都爱。说那么到底谁好谁坏啊？那女的说一个比一个强。其实啊，我觉得她讲这个对，就是说其实是现代社会的这些道德标准也好，法律也好，那社会的这种一种舆论也好，把女人的一些天性和本能压抑了。哎，其实女人呢，现在有很多年轻女人，她们也有向往，尽管有很好的婚姻，是吧？但是她们也会见到什么帅哥啊，见到什么特别有魅力的吸引她的男人，她也心动。那当然，有没？但是肯定心动。你知道，你就是被某种过去的时代塑造成的人呐、就是。那么，比如说，你会认为你有，咱就花，你有花的需求吗？当然有了。啊？对。这个我凡女人都有，咱们用这个姑且用这个花这个词儿、这个词儿已经被曲解了，不太好。对，比如说什么寻花问柳啊，对，什么什么什么花花公子啊，花花公子这种。对，其实我们换一种说法，就是说你对美好感情的向往吧，咱们可以说、但人皆有之啊，那男的女的都一样啊。比如说夫妻俩，都有这个自由，但是维持稳定婚姻和孩子、你能接受吗？维持稳定婚姻，那你要看你的婚姻值不值得去维持啊，你跟对方还有没有感情啊？哎，我跟你讲，对啊，婚姻的实质，我觉得我还仍然认为是感情。你说这感情是亲情还是爱情？由爱情演变到亲情，那么这个比例究竟是多少？哪个阶段是多少？那我们单去说，也是花叉因为这个东西是一定家庭啊，情感一到到了结婚以后，一定是需要经营的，就是用不同方式去经营。你看我认识一个朋友啊，他跟他的太太关系很好。感情有点那个从小的那个叫青梅竹马，那呢到了一定程度有十几年了，那怎么办呢？相互也都会有一点点的觉着那种啊有点太腻了或者太熟悉了、
左手摸右手。哎，对，那怎么办呢？两个人就说好，婚是肯定不能离的。嗯。然后呢，个人去找个人的这个伴侣。感情慰藉。然后呢，商量好了，就是咱们俩老了呢，一块养老。哦。那个亲情和那个爱情啊，还在。该什么迎婚，该纪念纪念；该金婚，该纪念。我听你说这。对，我听你说这个话。所以每个人要经营自己，怎么能适合自己？对，这个要两个人同步。我听你说这个话特别心酸，我就想起就是当时你比如说这种亲情的这种关系啊，分手的时候那种心情能到一种什么程度？就是说咱们现在分开。嗯。咱们到我跟我那个时候的女朋友，咱们到六十岁的时候，我们还在一起。其实已经不可能了。对，但是当时那种心情，你可能是真实的表达。我相信这些人也不会说一个骗人去假话，都是真心的相爱，真心的分手。但是真到你六十岁的时候，你会选择跟他再共度余生吗？这就真是不可能，就没了。对。但是实际上说的是什么呢？为什么要到六十岁再在一起呢？嗯，避开，其实就是避开人的本能啊。就说实际上如果彻底解放，就像我刚才问你嘛，彻底解放的话，人可能都是希望男的多一些女的，女的也希望能够多选择一些男的，像武则天似的嘛，这解放。但是实际上这个不可能。然后呢，这个辽他就有一句话叫什么呢？本能是非常强大的，但是呢科技进步给了我们宽容和思想解放。你比如说他就说避孕药出现了，避孕药一旦出现，口服避孕药，女人你照全统那套，大门不出二门不迈，你管不住她了。嗯，因为她跟男的一样了，没有任何痕迹了。嗯，就是说带来人的很多思想咱们观念都变了。所以我觉得女人可以不要受这个传统。